下一轮的首钢的对手将是山西队，而今天晚上呢，山西队是客场挑战青岛双星。那么经过了一场拉锯式的鏖战，最终山西队是130-121战胜了青岛。上轮比赛，山西队主场险胜吉林，尽管小外援琼斯手感不佳，但仍然交出了27分、11个篮板和10次助攻的三双数据。今晚挑战实力相当的青岛队，琼斯的发挥依旧至关重要。果然，在开场阶段，他就展示出了良好的手感，连续的中远距离出手都转化成了得分。与琼斯的个人单打不同，青岛队的小外援吉布森则更多承担起了串联全队的重任。半场战罢，吉布森的助攻数达到了9次。不过，他率领的青岛队还是以55-61落后来访的山西队6分。第三节，吉布森开始转换角色，个人进攻的次数明显增加，而他和琼斯两人的对标也成为了比赛的最大看点。一来一回间，双方的分差始终维持在个位数。随着青岛队的孙杰溜底线上篮得手，两队以5分的分差进入最后的角逐。最后一节，吉布森利用一次急停跳投先拔头筹，而琼斯也立刻用一次助攻帮助队友段江鹏3分命中。焦灼的场面一直延续到了最后的7分钟，当琼斯再次助攻段江鹏上篮得手后，山西的领先优势已经来到了8分。最终暂停之后的青岛队还是没能挽回败局，以121-130输给了来访的山西队。下场比赛，山西男篮将会回到主场迎战卫冕冠军北京首钢。体育频道综合报道。